咱婚礼的乡亲就看到这，感觉真熟悉吼。咱的老土司得奖啊，这是云林县北港老土司白河司丁啊，黄老师伊得到文化艺术贡献奖。这啊代表云林在地传统的艺术文化受到肯定。黄老师嘛讲啊，未来伊会继续打拼，继续让世界看见北港。北港白河西制作技术保存者黄浩明老师，教伫白河西镇超过50年，最近受到文化艺术贡献奖的肯定。嘛，唔是我个人的，嘛是种属于咱白河西镇这个团体的一种荣誉啦。这啊对咱传统的西镇有一个鼓励作用。白河西镇伫112年上总统府国庆做表演，迄时对西镇的每一个人来讲拢真重要，嘛，互国际看到北港艺镇。咱地的经验啦，对咱的白河市政。是种足大的鼓励啦，阮的徒弟啊，对这件代志来讲，伊嘛真的与有荣焉。老师嘛，甲艺人带入社区，希望互社区的大细汉朋友做伙来传承。甲后一代囡仔，比如讲10外岁、20外岁、30外岁，这拢会当一批会当持续下去安尼。未来黄老师嘛会继续推动白河西镇的文化，互更较侪人看到北港艺镇。Hello， 我是易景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